信大家对于杨紫肯定都十分熟悉了，她是当下热量非常高的当红小花，并且天生就有一种旺夫命，基本上和她拍过戏的男演员都能火，所以在娱乐圈当中，男演员只要是听到是和杨紫对戏，基本上是不会拒绝的。而杨紫自身是北电毕业的，大家都知道北电是一个人才辈出的地方，也的确没错，在这里也有两位和杨紫合作之后火起来的演员，但始终有一个人就是火不起来，甚至有另外一个作为星二代都还没爬起，这也是不禁令人感叹呢。其中一个和杨紫合作火了的演员，大家肯定也是非常熟悉了，那就是张一山。这两人可真是青梅竹马，小时候就一起合拍过《家有儿女》了，还一同在一个学校上学，更加有缘分的是居然还是同班同学，现在两人也更是娱乐圈当中炙手可热的新生代演员，并且两人的关系也是一直都非常的好，好到羡煞旁人，不禁让所有粉丝都希望他们可以在一起。另外一个火的就是李现了，他和杨紫合作《亲爱的热爱的》之后就开始爆火，李现更是在电视剧播出之后在抖音注册了一个账号，还没发视频就收获了1600万粉丝，代言也是接到手软，但很少有人知道他和杨紫也是一个班的同学，两人的关系也还不错，现在的联系也是更加的紧密了。但是在大学时期和杨紫在一起过的贺鹏却一直都没有火起来，他出演了《陈情令》这部剧，明明这部剧作已经很火了，但是他就是没火起来，甚至现在都还很少有人知道他的存在，更别说他和杨紫大学时期的恋爱故事了。另外还有一位星二代就是洪洋，他是洪建涛的儿子，但是几乎没有人认识他，所以这个事情告诉我们，并不是每个和杨紫有交集的男生都能火起来，一个人的红肯定也不是空穴来风的，所以台上一分钟，台下十年功，一个能火的人也一定是付出了自己的努力才得来的成功，不管怎么样，还是希望这些新生代演员